天天下水友私信我的虚拟主播网图。今天是第一位，我们先来看一个看上去像位但实际上不是的表情包。有朋友就要问了，平时放最后的环节今天怎么搞到最前面来了？因为我非常清楚大伙点进这个视频是来看什么的啊。平时我发动态点赞都到不了500，结果那天拿这张图发这期的视频预告，预约数都给我干500多了。所以我们不卖关子，直接给大伙介绍封面是谁。这个主播叫贝阿莫利尤鲁莫，是这么读的吗？最近几个月啊，他在推特上的热度奇高。然而实际上他已经在推特上开了4年账号，但是上个月才刚突破10万粉丝，就好像是一个刚刚刷新出来的 NPC 一样。都说这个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，他反常的这个妖呢，正好和他另一个反常的地方挂钩。众所周知，如果一个主播看起来是虚拟主播，有全 Live 2D 直播，还有虚拟主播的全套营业流程，那么他也不一定是虚拟主播，这是他自己写在推特简介里的啊。虽然他看起来特别像一个管人，但是他专门发过一条推来强调这件事儿，他不是虚拟主播。为了证明自己真人出镜的合理性，他还专门造了个词儿叫超次元主播，也是挺有创意的。因为他为什么这么急着和虚拟主播这个概念切割，还有为什么他开号4年才爆红，我们要从开号的2020年说起。和他自己宣称的不太一样，北阿莫利出道的时候在一个叫 VTuber Zero 的专业 VTuber 媒体下属的一个社团，他是相当正统的日系管人，他还参加过尼科超会议，所以这也是他 Live 2D 和管人营业味的来源。不过在他活动的前3年半啊，一直都算是比较标准的底边吧。所属的社团在22年解散，那之后呢，他就以个人事一直活动到了24年的2月。我说句实话，他的活还挺密的，而且尺度也比较大吧。但是账号可以说是没什么起色，于是他就宣布毕业了。他虽然停播，但还是在发东西，只是跟自己的生活比较息息相关，结果反而火起来了。一开始火起来的甚至不是他的自拍，而是脏乱差到夸张的工作环境。能和这个混乱程度相匹敌的啊，我只能想起彩虹社的剑无华纳。生活照火起来之后呢，他逐渐找到自己的冠军打法，开始发 cos 和擦边啊。这个人其实个子很矮，但是由于他逆天的肩臀比和很大的天赋，你在照片里几乎看不出来他的身高。于是他完成了一套非常标准的出道底边炒作撕皮擦边的管人的一生。事实证明，这个连招不是 B 站特色，他全世界都吃这一套。不过大伙儿也知道，日本管人圈子比国内更加专业化，然后也比国内更不包容嘛，入脑魔怔人的比例更大。这解撕皮之后呢，没少遇见各种各样的质疑。我猜这就是他一定要和 VTuber 这个 tag 切割，甚至专门为此新造了一个词语的原因。他为自己的撕皮找正当性嘛。不过这些恶评并没有影响他继续撕皮擦边。随着他开始超美丽3D 和露脸直播之后，账号是蒸蒸日上啊！他还创造性的将自拍和混乱的房间这2套冠军人设结合在一起，发的推特一举突破了1000万浏览，彻底打开局面。不过由于他大部分擦边都是在推特发的，油管还是比较正经的营业内容，所以尽管他努力引流，也整了不少好活烂活，但是油管和推特的粉丝数呢依然相当的不成正比。从这一点我们也能看出，如今的日本底边管人如果没有身怀绝技的话，大概会是个什么处境。这个管人不是这个超次元主播啊，目前在 B 站好像我没有找到他专门的搬运账号，所以我还是把他的推特贴上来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观光一下。最后的最后呢，再给大家推荐个宝贝，也非常感谢甲方特别大气的同意把广子放到最后，求兄弟们尽量看完，支持下老丁的完播率，听老丁随便唠唠，当个背景音刷刷评论区都行。家人们，用过电动牙刷吗？想真正把牙刷干净吗？想有效防住省下哈人的看病钱吗？如果想听我的，先从把你手上那只手动牙刷换成电动的开始。在 NonUp 现在叔叔是指望不上了，掐广子还能白嫖甲方产品，还是很爽的。说到电动牙刷用了之后，我可以非常负责任的说，电动牙刷就是比手动刷的干净多了，非常非常明显。没有用过电动牙刷的，一定得换一只试试，真的很不一样。咱专业权威的牙医教科书也说了，电动牙刷在清洁效率上明显优于手动，这本更直接，直说了推荐用电动牙刷。不是说手动刷就刷不干净，而是要刷干净很费劲，更不要说什么巴氏刷牙法了。至少90%的人用手动牙刷刷牙都没刷干净，否则蛀牙的人能这么多，牙科医院的生意能这么好？不用电动牙刷不把牙刷干净，到时候上医院看见成千上万的医药费账单，哭都没处哭去。电动牙刷怎么选呢？就选老丁同款萌牙家星耀 2.0， 星耀 2.0 集声波扫震2大核心技术于一体，想刷得更干净选扫震清洁，能把嘴皮刷发麻，完全不打牙。牙齿敏感选声波震动，舒服享受，200天逆天超长续航。怕蛀牙不想上医院看牙，跟着我用这个肯定错不了。这么牛的牙刷多少钱？新品上市，券后只要289元，289保你用2年以上。2年内坏了呢，免费换一只新的。2年后坏了呢，还可以半价换新。这售后大家放心买放心用，自己爸妈哥姐弟妹没用上的都赶快安排上。现在还在用手动牙刷天天搁那摁刷的兄弟们，真心建议给自己换种牙刷，不管买啥款都行。重要的是电动牙刷一定记得用起来。感谢兄弟们能把这广子看到最后，想买的话一定要记得领券再下单。
本来按照表情包鉴定的传统呢，后面应该还有2、3个素材，不过前面这一趴讲的实在太长了，后面的素材要么只能走个过场，比较敷衍的快讲完，要么就会把视频拉得太长了。我考虑了一下，最后还是觉得这期视频就当成它的专题比较好。另外呢，由于之前是临时换了这个视频主题，有素材积压，所以本周双更，欢迎点击预约。那么我是姜头，下次攒够1期素材，我们再接着吹牛逼。